键盘，到时候是怎么编的键盘？一个好像3天会给多，就是它是为了要防止那个电脑的资料被别人碰到，然后就是说这个键盘它是会记忆的。但是我就想到一个问题啊，如果我拿了另外的键盘把它拔掉，所以也是的。可是我觉得应该不会吧？如果是这样就没有什么意义。或许它还有，它就是指认定电脑里面会把它设定指认定这个键盘，那是怎么样？一个快3000块，好 ，IBM 出的，好 ，IBM 出的，好，那再来滑鼠，好，滑鼠啊，好，你可以说明一下哈，譬如说像罗技啊。好，不是我爱用名牌啦，这个罗技的滑鼠真的还蛮好用的。罗技的哈，然后比如说你用的是无线光学数，哈，你可以这样子写。好，然后你的 output 的部分，哈，你荧幕，好像我这一台荧幕就是15寸的 CRT， 哈，那或者是说像17寸的液晶，你这样说明。好，那印表机你是用了什么？彩色雷射啊，或彩色喷墨啊，或者是点矩阵的，哈，你就这样说明一下。好，那你可以上网去帮你，哈，像 PC Home 也好，或者是像一些电脑硬体的网站也好，它可以帮你完成这些资料。好，那你要去想想看，你写的这些资料是不是可以让一台电脑动起来？好，你不要只要半天 CPU 根本没写到，那电脑不动。好，那RAM没写到，那也不行，哈，那也不行。好，那作业的部分有没有什么问题？这个月考后再交就可以了。这一个啊，第2个，然后下次就要交哦。好，那再来哈，我们今天。我这个礼拜的进度打算就是到第2章，所以我今天不讲课本的部分哈，我们另外讲其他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先看，你们有没有参加过这个比赛？我刚刚找台南女中写那个文章对吧？有。对啊，你们有没有写过小论文？没有。